主人，你不记得了吗？我不吃鱼的。对不起啊，我昨天才把你们抱回家，所以不太了解你们的喜好，我下次注意。主人，你不会失忆了吧？主人，我们在一起生活了这么多年，你怎么能忘记我们之间的回忆呢？你们到底在说什么呀？忘了也没关系，我可以把以前的事情讲给你听。主人，你不要死啊！求求你不要离开我们。乖，不要哭，我不会死，我只是要去一个很远的地方。这段时间我会把你们送到动物收容所，等我忙完了就回来找你们。那你什么时候回来呀？我不在的时候，只要你们乖乖听话，好好照顾自己，我很快就会回来的。不过等我回来的时候，就会变成另外一副模样。那如果我们认不出你怎么办呢？不用担心，我一定会认出你们的。下一个带你们回家的人就是我。后来你去了很远很远的地方，有人告诉我你已经死了。不过我们才不会相信呢，我知道主人不会骗我们。你不在的这段时间里，我们每天都很听话，没有哭也没有闹。我们真的很想你，现在终于等到你了。现在你变得年轻了，可是却不记得我们了。其实我不是。算了，只要你们现在在我身边就好，以后我永远都不会离开你们的。其实我并不是他们原来的主人，不过我会扮演好这个角色，替他照顾好七宝和小园子。